我们来做一个灸的真实的反馈。这位呢是春华，我们来听一下他的反馈。我吸灸的话，差不多快接近2个月了。灸一出来的时候，我就开始抽那个黄色的。然后我抽灸的感受呢，就是我以前基本上要2到3天才会上厕所，而且要经常吃那个酵素才会上。然后我抽这个灸，当时第一反应呢，可能我便秘比较严重，肚子上的毒素比较多。然后抽灸的话，抽了差不多3天到5天以后，我开始肚子就感觉好像饿了会响。然后我就上次听李霞老师说喝温水，抽完喝温水呢，我就一天抽完之后不用10分钟我就开始上卫生间。刚开始上卫生间的时候，只是排出来很多很臭的东西，然后再过一段时间，再抽了一段时间呢，排出来上面就是很多那种像拉肚子的那个东西。然后还有我以前的很多毒素，对，很多毒素，很臭。然后我的鼻炎以前就是每天早上起来就是要拼命的往卫生间放水去洗。晚上要擦那个红霉素的，就是里面很多壳嘛，堵的。然后你无意中发现了我的鼻炎这段时间没感觉了，就是增强免疫力。对，那个气很通了。还有一个呢，就是我全家受益了，还有一个就是我的妈妈。我的妈妈抽灸呢，因为她以前不相信的，她认为这个有害健康。后来我跟她讲了我们灸的一些成分，然后她是有那个睡眠不好，每天要差不多睡到差不多刷抖音刷到1点左右。然后我那天让她抽灸，抽完灸之后。他是刚开始说因为他有痛风，当时呢他就说身上很痛，然后我让他一个晚上抽了3支，再给他喝清水，治10分钟的清水。他刚开始那天我印象当中他去蹲马桶，他说也很臭，然后我们把那个排风口全部打开，然后呢他睡觉睡得不打呼噜，因为我给我妈睡一个房间他不打呼噜了，睡觉睡得很沉。还有一个就是我妈的咳嗽，然后抽完灸我让他喝 PQQ 这些吸清，然后那天很严重咳的就是已经止不住那种咳，我妈马上点这个灸给他抽，抽完了喝清水吸清。效果好了。他现在每天早上起来空腹喝杯清水，然后抽1支灸，喝1瓶 PQQ。现在他的状态也很好。然后他每天晚上能在公园里面转个2圈，走过来。还有一个就是我男朋友，他就是那个筋膜炎很严重的，他一跑步那里就很红，然后去很大医院去看过，也那些网上说的一些中草那个民方的药方都去试过，都没有用。然后他抽这个灸呢。他这一段时间，他昨天跟我说，他说他现在跑步跑10公里没感觉了，后面没有说像以前那种阵痛，所以我的感受，我全家受益。你男朋友烟也戒对，他以前烟的话，一天差不多要1包半，对。然后他现在抽灸抽了应该有半个来月，现在不抽烟了。然后家里买了一包烟一直放在抽屉，到现在都还没开封没抽。好，谢谢。